在今天的这个留作的分享里面呢，我们0447啊，那今天我们带来什么样的东西给大家呢？那各位在线的朋友们请注意了，各位留意的是什么呢？噔噔，OK， 所以这个啊，就是在 IG 的学命理。那在我们在这个过程里面的话，我们也发放一些更多的一些玄学命理的资讯带给大家，然后让大家可以在学习命理的时候，一步一步跟着去学习，一步一步跟着去理解。那其中一个呢，就是在 IG 里面学命理，在一点一点里面的话，我把这个命理的知识跟你们分享，我们就从中一步一步的去学习。所以在这个 IG， 那各位可以去 follow 我的 IG、Instagram。So Instagram 里面的话，你会发现到最近的 post 啊，很多人在等。那我就写好了这个你的生日的总数等于1的人，生日的总数等于2的人，生日的总数等于3的人是怎样，4的人怎样，5的人怎样。终于啊，到今天早上的时候，到了这个生日总数9的人。那9的人之前就 PM 我，老师，我的9不知道等到几时。那这个就是今天啦，终于把这个9号的人景象给等到长了，他终于千呼万唤始出来了。所以1到9生日的总数呢，你们都可以去我的 IG 里面去看到的，各位。所以在这个上面你会发现到，这个是非常容易的。生日的总数等于1号的人，我已经注明上面给你了的，就是你生日是在几月1号的，几月10号的，几月19号的，几月28号的，你全部都 under 这个 category。那么你可能这个你是生日在2号的、11号的，还有20号的，还有29号的，你全部 under 在生日的 day 总数 category， 你不用去管哪一个年。不用去管哪一个月份，你就是单纯看你几号生日。那命理学老师讲，有些人讲，老师这样我的月跟年不用看咩？要的，命理学的广大精深呢，并不是一次过先看完先。那学命理学一定要循序渐进，那真正到位，真真见血，缺一不可。所以在这个过程里面，会慢慢的把这个知识呢，一点一点的累积在你们的身上。那起码你不是在学命理的专业，起码你可以得到学命理的专业性的知识。所以一步一步会带你上去。所以在整个你会看到你自己的时候，对不对？你第一你会看到，我一开始会跟你讲，你是1号人，你的优势是什么？你有天性聪明啊，有没有出生在1号的？在前面有没有出生在10号的？有没有出生在19号的？有没有28号的？几月份都不要紧，只要你出生在4天的里面的其中1天是你的话，你是天性聪明的，你有原创性的，然后你是多才多艺的，你的优点就是很容易被人家欣赏的，这个是你的优势。这样有了优势，我们会给你看到负面。那么如果你生日1号的人要看负面的情况是什么，你可以到我的 IG 去看。这样2号的话，你要看你的优势是什么，你可以到我的 IG 去看。那么我们就会看到，我把你的劣势也写给你。所以我们会看到生日总数2号的人有你吗？2号、11号、20号、29号出生的人啊，他们就容易做事情犹豫不决，然后依赖性强，感情用事，然后容易被人家影响。这个就是2号生日总数的人。这样我会告诉你他的人际个性是怎样的。像如果他本身是属于3号 ，OK， 所以你的生日总数是3号，你出生在几月3、几月12跟21或者是30号出生的人呢，那么你呢冲动敏感，然后对人做事的时候很喜欢夸张处理，那么善于感性跟愉悦的沟通，那么你很快就可以跟人家建立感情。所以我们知道3号人在面对自己的人际关系的时候就是这么厉害，他就可以马上跟人家建立起好的关系所以这些人都是人家眼中容易发光的人 ，OK。所以我们看到伊西萨，伊西萨是我们的红人哦 ，OK。所以像这个伊西萨的话是10的话就是这个1号，天性聪明，拥有原创性，多才多艺跟被人欣赏。那等下一章也会讲到10号出生的人 ，OK。所以像信真19号也是属于第一个，权依赖是9号，就是这个野心所以我们会给你一些尝试改善机会，以野心面前。要经得起考验跟诱惑，脚踏实地多一些。你的梦想跟目标千万不要脱离现实哦。给你们生日在9号出生的、18号出生的跟27号出生的，所以我们第一步先看第一个开始，你就可以断人有几分了，明白吗？所以你要看你自己每一个号码的人有什么人际性格，我给你什么样的一些改善的方针，你只要去关注我的 IG， 你那边就可以去 follow 得到了，好不好？那再来1到9号完了以后，那我们说下来的话，有一些人有什么？你有没有0号的啊 ？OK， 0号的是什么？0号的是
你是10号出生的人吗？像刚才以西沙这样，你是20号出生的人吗？是30号出生的人吗？如果你是10号、20号、30号出生的人，你的生日 day 有0号的拥有人，那么呢，我会告诉你多4样东西。第一个，你容易有大成就；第二，你有灵感丰富；第三，你领悟力强。那么第四，你很能够疗愈别人的内心，所以这个是有0号存在的人的话，你们拥有的这个能力。但是有这个能力以后，这样有什么样的负面？这样有什么样的东西人际性格会再加强，或者是减少，或者是有什么东西建议呢？我将在明天的时候就会把这个东西上传上去。10号、20号、30号出生的人，你们会有什么样的优点、缺点、性格？那么这个你们全部只要 follow 我的 IG， 全部就可以学起来了，知道吗 ？OK， 好，所以这个。还没有 follow IG 的话，你们可以去 follow 我的 IG， 叫做 Master Chia 命理法老王，你就可以在里面 follow 得到了。那今天在这个环节里面，就要送给大家一份礼物。那送什么礼物给大家呢？各位，来，刚才我们上面讲的就是生日的总数 day， 对不对？所以像新增49号，好，以及它是10号 ，OK。那么有些人出生在1号，有些人出生在28号，我们归纳第一点叫做生日总数1。Right， 所以那边我就写完给你了咯，对不对？那现在呢，我送你的礼物就是我给你一份东西，叫做生日日期的详解。那归纳于1号总数1的人有1、10、19、28，再拆解下来，我们就可以看得到，单出生在1号的人，那就会像这边这样子，精神独立的野心家。因为包容心强，又喜欢照顾别人，身边会环绕许多仰慕者。我就会剖析，再一针见血的给你。2号的人怎样？这2号的人性格温柔，喜好和平，是一个感情丰富的浪漫主义者，但是缺点就是容易因为一点事情就开始受伤再来，到了3号是怎样子嘞？到了3号、4号、5号、6号、7号8号，这些全部一个写29号、30号到31号出生的人。所以像这些详解呢，我就会全部准备好给你，你要不要？那要这样子获得呢，各位非常的简单。那第一，你要获得这份资料的话，第一个步骤就是去 follow 我的 IG 啦 ，OK， 所以我的 Instagram， 所以我 Instagram 呢，你们可以 search for 这个 Master Chia 命理法老王，或者是在我的你在 IG 上面 search CHA9672， 你就可以看到我的 IG， 然后去 follow 它，跟踪它，追随它，第一个步骤。那么第二个步骤你要做的东西是什么？第二个步骤你要做的东西就是你会看到我的 IG 里面就会开始有很多这个 OK 你们的1号啦，总数生日总数2号啦，生日总数3号啦，有看到这边吗 ？OK， 生日总数4号啦 ，OK， 生日总数5号啦，对不对？生日总数6号啦，生日总数7号啦。你只要到 OK follow 了我的 IG 以后，你只要到你的这个 IG 里面，你看你是哪1号出生的人 ，OK， 你是生日总数1的，你就去1；生日总数2的，你就去2；你就生日3，你就去3。maximum 到生日总数9而已，知道吗？你就去到你生日总数几的那边的下方的 comment， 打上你是几月几号，哪一年出生的。然后你留下你的 email address 给我们 ，OK，so comment 在下方。那么在明天后天的时候，你就会收到你的 email， 我们就会把刚才这些1到30号每一天出生的人的详解，就这份资料就发放给你啦，各位，好不好？所以这个就是我们赠送给大家的这个礼物，希望大家跟贤茄结缘，然后一步一步的明白命理，明白自己，突破自己的人生。OK， 加油！然后记得去找到自己生日是几号，我已经那边写好给你了的啦。OK， 就是在下面找到你自己的以后 ，OK， 然后你就去可以按一个 love， 按一个 like 这样子，然后过后就留下你自己的你的生日日期，几月几号哪一年 ，and then now 你在下面打上你的 email address 跟出生日期，这样你就会收到这一份资料OK， 所以我看到了我生日在几月几号哪一年 ，and then 你的 email， 所以这2天的话就会发放给你了，记得留意你的 email， 所以你会收到这份资料OK。好，那我们今天来开始我们的运势0447啦，各位。所以这个0447的话，这样今天我们第一个看的
就是这个日加月等于1的朋友。那日加月等于1的有没有在这边啊？那这个星期里面，你们的话是叫做联系贵人，积极有财。首先，噔出来以后，你们有4颗金的法老王，开心没有？你们的上次是2颗星，现在是开始4颗星啦。所以这个4颗星里面呢，第一，这个星期要你们多联系贵人。所谓的贵人是可以帮过你的人，可以是有让你受惠的人。那在这个贵人里面，他也是可以激励过你的人。那同时，他也是可以是你的顾客，他也是很久不见的人脉。那么你就尽量跟他们去保持联系，你可以看看一下哪些顾客你很久没有找了，你可以看看一下你周围的人群哪一些很久没有联系了，那么你就去刻意的联系，制造一些温情回来。你会发现到，当你做这个举动以后，这个星期的话，你能够见贵人，能够找到机会，你开始从中找到人家的帮助。原来呀，这一切的话，你的联系串回这些人脉。都有你的顾客，都有你的新顾客，都有你的新贵人，而且还有机会。那么遇到要帮忙的话，你也可以找到对的人帮忙，甚至有些东西你卡着了，在聊天联系的过程里面，你也能够找到答案。这个是日加月等于1的人，这个星期能够帮你增添运势的做法。第二个呢，这个星期啊，你们要积极能够见好收获，因为你这个星期有吉星高照，积极具有财富，所以日加月等于1的朋友在这边的话，就祝福你们行动力高强，因为这个星期有财星环绕你，能够为你带来好的结果，所以要好的朋友去更好的朋友，这个星期的话行动力加强，有继续好。那么有面对问题的朋友，这个星期里面的话就赶快去处理，吉星高照，凡事都能够被化解，知道吗？那同时这个星期里面日加月等于1的朋友的话，要增加自己多一点运气，要怎么做呢？本周做慈善布施相关的东西，有机会捐钱就捐钱，有机会布施一些物品，food bank 啊，总之跟任何慈善布施相关的事件的话，你都参与一下。然后你讲，老师我在财务上也面对困难，没有问题，有钱出钱，有力出力。那第二，你可以帮助他人解决困难，也是一种慈善。那你就会发现到，你真的为自己寄存到贵人，也为自己提升了那个运势跟运气。所以像尤其是现在很多的慈善机构，他们也相对面对很多资金上的一些问题。如果你还有能力的话，那么我们就对他们做出一些贡献，让他们能够延续生命的这个传承。那你讲的是我没有什么能力，但是没有关系啊，未必一定要布施跟慈善啊。那么我们叫做帮忙解决别人的困难也可以，叫做什么？刚好看到朋友生意真的受影响，那么他自己本身户口有问题，那我们 support 他的生意，我们支持他，陪他一起度过这一关，互相生存，也是一种帮忙解决问题，或者甚至是公事上的啦，或者是私事上的啦，能够解决的帮忙的，你就出力帮忙。那么你会发现到这一招对你寄存贵人是太有效了，所以祝福你们都能够提升运气啊！所以这个星期的话，深深的祝福日加月等于1的朋友，因为你们贵人星照，积极有财，财星高照，深深祝福你。第二呢，是这里有3颗黑星星先堵住啦，所以总共你们是2颗金的法老王。所以这个日加月等于2的朋友，这个星期啊，情绪波动，怒气损财，所以要注意这2项哦。所以第一个的话是这个星期你的很容易受到负能量的影响，所以我们有时候人是意识上是可以正能量的，但是当有时候负能量来袭的时候，是运势的这个流动。所以当我们容易受负能量影响的时候，你会发现到你的这个星期的 mood 或者是正能量跟动力，有时候 on and off 啊，今晚上想好明天早上一定要起来冲刺 ，but anyway 到隔天的时候，你会发现到那个 mood 突然间没有掉，所以太多事情无法完成的时候，你就做减法，把重心放在需要完成的事情上，知道吗？第二呢，这个星期的话很容易动怒，很容易到动肝火的事情，或者是你容易看人家不顺眼，一丁点都不可以。所以在这个星期里面的话，你就记得保持冷静处理。本周啊，怒气会伤肝以外，怒气也会破灭你的财运。所以这个星期就尽量让自己冷静处理任何的事情，有让看到不爽的就眼不见为净，然后必须要看但是又不爽的，这样就用理性处理，高 EQ 去处理它。因为不然这个星期的话，你要生气，我们没有阻止你，把 anyway 生气会破坏你的财运，影响到你的生意，那么就看你觉得划不划算啦。OK， 那同时这个星期的话，日加月等于2的朋友要这样子去开运呢，你们有没有在啊？所以多让自己的身体上到下、内到外变好的事情，你都能够让自己提升这个星期的运势，从明天开始或等下开始就可以了。包括什么关于美容的，那么讲老师我们不可以去美容也没有关系啊，你看到有一些什么美容品什么差不多要完了，对不对？那么你就可以买一些 mask 啦来敷脸啦，然后照顾好皮肤啦，这些你的脸的容貌的东西啦，
涂眼睛的啦，什么都好，这些东西都可以做，增加你的运气。然后有些人是什么做保健，然后保健的话是可能你吃一些保健品来提升自己的哪里，OK。然后有些人用香薰油啊，给自己用这些香薰油essential A 的话啊，调整整个的内心层次。那有些人是自己修眉，或者是自己的另外一半会修眉，就让他帮你修一下你的眉啊。那么有些人头发的话，OK， 有机会就理好头发，OK， 有机会啊。那么有些人是皮肤啊，有些人可能开始照顾好自己的皮肤等等优化。总之，你可以让自己内到外、上到下变好的东西。这个日加1等于2的朋友，这个星期就当做爱自己，爱够够，你就让自己变好、变美、变漂亮，你就真的看到那个运势来了，明白吗？所以这个星期日加1等于2的朋友就多多加油，祝福你好运啊 ！OK， 像佩霞讲敷面膜啦，对不对？哈哈 ，OK， 所以这是啦 ，OK，so 这一个啦，good， 好，那再来下一个，我们看3号 ，OK，so 3号的话，看到后面有2颗金的法老王，有没有开心一点点啊？为什么呢？因为前面就是你的金的法老王。日加1等于3的朋友有在这边吗？这个星期你们得到的是4颗半的金法老王，财星高照，生意吉星，送你8个字，一看上去只有3种现象：羡慕、妒忌、恨。OK， 财星跟生意有吉星高照，能够进展顺利，问题能够解决，好好把握。OK， 讲完了，再来专注做自己的事情。少插手别人的事，那个半颗黑星星就是要你这个星期嘞专注自己就好，不要去给博帮别人做任何东西，知道吗？当然不是讲看到别人要死了不帮他，也没有这么极端，懂吗？就是不要涉及太多你时间的，不要帮到自己没有时间的这种情况的话，这种你就稍微拒绝或者是 delay 先 ，OK？ 这个星期尽量把时间交给自己，少插手帮别人的事情，因为这个星期的话，你自己对自己的话运势是非常的强。那这个星期的话，你们还可以好上加好，日加1等于3的朋友有谁啊？什么 ？OK？ 那再来像这个的话是用跟木相关的物品，又可以帮你们再一次提升你们的财运哦。所以跟木相关的物品是包括了，有些人用檀香的精油 sandalwood， 有些人用檀香烧那些粉啊什么之类的都好，相关性的檀香的，有些人去买手珠来戴 ，OK 吗？没问题，这些都是 OK 的。那么沉香啦、沉香木、沉香精油啦、沉香香薰啊一类型的，老师我叫我买整片沉香来躺可以吗？没有问题啊，你要种1颗、2颗、100颗都没问题，或者是你自己培养一些种花草树木的习惯啊，或者买1、2颗花草树木来自己来这边去种啊 ，OK？ 平时你没有帮你的老公老婆浇花的，就这个星期的话。就得空的话，就帮他们浇花、照顾树木一下，你会发现到跟木相关的，就会帮你添好运 ，OK？ 所以这个星期的话，这个就是日加1等于3啊。所以如果你们本身的话要有一点财运，要有一点事业运的话，你们就不小心黏一下日加1等于3的朋友。所以你看一下谁这边打他们是3的话，是不是全部跟他记起来啊 ？Carry 啦 ，Master Chua 啦，阿妈啦 ，OK？所以 Gary 老师多2天会换3号啦，对不对？OK 就是他们这些人，OK， 羡慕妒忌恨你们 ，OK， 就是这样子。好，所以这个星期还是很恭喜日加1等于3的朋友，漂漂亮亮的运势哦。OK， 那下一个我们看的是日加1等于4的人，OK， 等于4的话，这个星期是2颗，那么请问中间是什么呢？嘿嘿，合作要谨慎，定位要混乱。那么你中间的是半颗星，所以这个星期日加1等于4的朋友，一般，OK， 一般 ，OK。所以这个一般的话是第一，叫你留意合作关系啦。可以讲老师我没有跟他合作没有问题。第二个就是配合的关系，那有人找你合作，有人跟你谈东西的话，对不对？你容易出现误会跟误解，还有在模糊不清的地方，所以你跟人家配合任何的东西来讲的话都好。尤其是关于到金钱关于到分成的关系的话，那么对于你们这些，你们记得一，要么能够的时候白纸黑字；二，要么的话就是你们在谈的过程里面的话，要非常的清楚知道，不要让这个过程跟细节跟不清楚的地方就随随便便的就这样带过。那你会发现到，如果你随随便便的带过的话，你就会发现这种事情就是误会、误解跟模糊不清，到时候就会讲来很多以前的往事，当初你讲的东西不是这样咩那样咩？所以这个星期合作跟配合的关系的话，所有东西记得4个字叫清清楚楚 ，OK？
第二个呢，这个星期你们也要留意，突然间你们有太多的方向，也容易迷失的方向。这个想做，那个想做，这个想做，这个突然有想法，那个突然有想法，这个有想法。所以这个星期，与其你做多，倒不如先把东西做好。OK， 再来第二个，不要让太多的诱惑到你，也不要因为他人给你太多的建议后，你全部都想去完成它，变得你心猿意马，什么都做不成。所以这个星期要留意哦，定位容易混乱。所以这个星期的话，就是要叫你专注目前正在做的事情，把不足的地方再花心思修炼起来，精进自己的能力，把自己走的这条路走到精，走到专，把它拿到另外一个层次为止。所以这个星期里面的话，第一记得啦，定位要明确，做事要专注，不要被任何的诱惑让自己变得心猿意马。这个就是日加夜等于4的啦。OK， 所以如果你们要看一下这个日加夜等于4的朋友，这个星期这样子心猿意马的话，是不是看一下这边谁打4啊？这个星期你们就给他更多的建议咯，然后建议他可以这样赚钱咯，建议他这样子致富咯啊。那我们可以看一下他们如何心猿意马，好不好 ？OK， 好，这个就是日加夜等于4的朋友啦。这个是谁呀？OK。好，收日加夜等于4的朋友，以后我们看下一个就到你们了，日加夜等于5的朋友。所以日加夜等于5的这个星期是那颗金法老王在那边的话，你们觉得是几颗星啊？利他大吉，全力以赴，所以你们是4颗金的法老王。所以第一，这个星期叫你们越能够利他者，日加夜等于5的朋友，你们在这边，你们这个星期越能够利他的人，你就越能够得到支持跟回馈。这个星期你们要多给人家更多的价值，这个星期你们要给人家更多的榜样，然后你要给人家更多的能量，你就是要做那个能够给予的人，你就是能够得到大吉跟回馈。第二，这个星期叫你们拼命等你的结果，所以这一周的话一定要全力以赴。那么你会发现到，你一直在做，一直在拼的话，越拼越有灵感，越拼越有动力，所以这一切都是一并而来，所以越拼越起劲，所以你的拼命会等于你拼命的结果。到最后一个呢，这个就是叫你们这个星期吃亏当自负，拼到底，全力以赴。反正这个星期叫你利他，所以你能够为更多人提供协助跟帮忙的话，那么你就为更多人提供协助跟帮忙，尽你所能去帮忙，然后将会为自己累积更多的贵人跟支持者，何乐而不为？所以这个星期的话，日加夜等于5朋友4颗金星星，也代表你能够给予人家更多的能力、帮忙、榜样、正能量。就尽量去给发挥你作为一个人能够发挥的价值。所以我们说啊，能够给予是幸福的，因为你拥有这份能力去给予，那么你可以创造别人更多的幸福，这个才是用生命延续别人的生命。那这个星期里面的话，我就祝福日加夜等于5的朋友，4颗金星星的话，这个4颗金星星不只留给自己用，这个4颗的金星星也叫你在这个星期的时候分享给周围的人，利他，把快乐，把一切的顺利也分享给周围的人，那么你就会发现到利他最终利己，吃亏就是这个星期的吃苦。所以这个星期的话，祝福所有日加夜等于5的朋友，大家一起全力以赴，越拼越起劲，深深的祝福你们呢。日加夜等于6的朋友们在这边啦，所以日加夜等于6的话，现在就是你们今天也有小财星到，哇，终于一雪前耻，上个星期好像不顶嘛，对不对啊？这个星期的话有这个桃花星又有财星到，这个星期你们是多少颗星星呢？你们是4颗金的法老王哦。所以这个星期的话，第一有小财星到，多善用财气环绕的时刻，为自己努力一番，开开心心，有问题也能收获解决方法。那第二个，这个星期要你们的话，多做宣传，增加自己的曝光率，有机会曝光就机会曝光。这个星期你有支持者，也有人员相助，那同时你也可以借助的异性的力量为自己加持。你可能找异性为你代言，你可以找异性的人帮你宣传，你可以找异性的人帮你渡过难关，或者是要他帮你加持都可以。反正这个星期你不管同性异性，你都有好人缘，只是你借助异性的力量的话，会更胜一筹。再来这个星期你们有消费的欲望啊，日加夜等于6的朋友在这边吗？所以有的话你们打上自己是6上来啊，牛啊。然后再来的话，这个星期的话你可以花钱，开心没有？花钱在自己想要的东西，你能够为自己增添运气，但是要
留意的是不要毫无节制即可啦 ，OK， 还是要 control。虽然买东西很爽，买东西可以开运，但是还是要 control， 避免入不敷出或者是透支预算，好不好？所以你们看一下上面这边在下面写上还是6666的话，是不是这个星期 M 准他？因为他们要花钱，好不好？因为他们花钱才能好运，所以我们希望他花钱给我们，我们帮你好运 ，OK？ 所以这个是日甲1.06的，所以一样深深的祝福你4颗金星星，法老王祝你财星高照 ，OK。再来下一个，第7。那我们看一下日甲1.07的朋友有没有在这里啦？上个星期我记得你们好像是5颗金星星，5颗金的法老王啦，是不是？所以这边你看到剩下2个黑的，也还好，你们有3个金的法老王，所以这个叫你们是什么？这个星期有压力来袭，思绪稍微比较散漫 ，OK。所以这一个呢，星期日甲1.07的朋友是本周容易犯错，所以你做任何事情的时候，你要提高你的精神跟警惕，千万不可以松懈或者掉以轻心。所以这个星期的话，要提高你的任何的专注力，尤其是有时候我们的习惯会让我们掉以轻心，所以这个星期要特别留意所有的事件哦。所以包括你的公事啦、细节上的处理啦，有任何东西的话，平时你习惯到不能习惯的东西啊，我可能上网订货已经习惯了的，这个星期你不小心太过习惯而忽略一个情况不小心 select 错，一 select 错的时候可能要给多钱还是怎样，所以这个星期的话千万提高警惕。然后第二个的话是气场有一点阻力所以思考容易有一点遇到瓶颈。所以像上个星期很给，那这个星期的话你没有不给，还是很给，只是你的气场遇到一点阻力，你还是思考得到，可是你会思考到一个 bottleneck， 想不到东西了 ，OK？ 所以想多少就做多少就好，明白吗？这个星期的话，你只有从行动中能够找到突破，所以你就是想不到了，你就做你想到的东西，做着你又开始突破了。这个星期就让你们有所行动了，知道吗？那再来，像这个日甲1.07的这个星期里面的话，还有一个东西可以帮你们开运就是你们调整不健康的生活作息，你们有改良一下不良的习惯，然后你们有改良一下你们错误的饮食方式，你就能够为自己增添运气了。所以你平时是迟睡迟起的，你就改一下你早睡早起咯。平时你有一些不良的习惯的，是不是？这样你就改掉你的不良的习惯。那么你有错误饮食方式的，这个星期就吃稍微健康一点点好不好？所以这个星期里面的话，日甲1.07的话，只要你们改一个星期就可以了啦。所以为了增添自己的运气，所以这个星期里面的话，就是日甲1.07的朋友，唯一要留意的东西就是要记得你们的本周容易犯错的地方，把这个控制好，起码不有没有到来，都不要让错误影响了我们的前进。这个星期要注意的就是这样子啦。OK， 好，所以这个星期的话，就深深的祝福日甲1.07的所有的朋友们。所以呢，我们这边看到的是谁加赢煤炭是气的OK，Hirin 是气的OK， 还有永吉田力是气的来了所以这个星期里面的话，就是想多少做多少，做着你就突破了所以这个星期的话，就做着给他去突破，不然你会站住这样子的，明白吗？好好调理自己一下，祝福你们这个星期3颗金的法老王为你们带来更多的好运，加油！然后下一个我们看日甲1.08的朋友，看到嗡了OK， 所以这个星期要你们亲力亲为，还有履行诺言。第4个卡住一个黑法老王，这样整体上是什么？还不错，还是有3颗金的法老王。那这个星期为什么会有少2颗呢？是因为日甲1.08的朋友，要你们这个星期亲力亲为做事情，尤其是重要的细节跟操作，你就自己操刀，以免他方不达标准，浪费你的时间。所以这个星期，如果你可能有平时你叫你的秘书小姐帮你啦，叫你的员工帮你啦，这些东西你分配出去没有问题的，因为你是分权利出去嘛，对不对？你是老板嘛，人家帮你做事嘛。但是这个星期你会发现到，如果是跟一些比较重要的事情的时候，或者是你要联系某一些顾客重要人脉的时候，尽量不要叫第三方啦，因为反正这个星期的话，你要联系某方，你就自己打电话上去，自己联系。那么你要处理某些细节的，看 quotation 的，或者是做 purchaser 这些东西的话，你就尽量自己来，尽量不要拖第三方，不然的话你发现到对方给你的东西不达你的标准后，又是浪费时间的一种情况的发生。所以这星期的话，多亲力亲为。然后同时这个星期，如果你真的没有事情做，或者想不到东西做，想不到突破的话，你往一个方向去想。记得各位，还没有完成的承诺，赶快答应之前的人还没有完成给他的，赶快去完成它。总之这个星期你有机会就履行承诺，我答应过什么帮你的，答应过什么回馈的，答应过什么东西还没有处理的，赶快去完成它。你就会发现到你这个步骤可以帮你带来很好的效应，可以帮你带来很好的宣传跟口碑跟收获还有得到支持，这点是一个关键点，明白吗？
还有第三个，这个星期的话要留意合作跟配合上的沟通，容易跟其他人意见不合，但是记得以磨合为基啦，能够磨合就磨合，能够放这就放这，不要硬怼啦，明白这意思啊？所以这星期的话，有任何事情的话，记得亲力亲为最为重要。跟最后这个星期要这样子帮你们日甲等你爸的朋友添运呢，要记得花系列的产品能够开运。什么是花系列？第一，你可以穿花花的衣服 ，OK。第二，什么是花系列？你可以用花的香薰油，你可以用花精油，你可以买几朵真花。OK， 你可以用一些跟花相关的产品，花肥皂花系列的什么美容护肤的都可以总之跟花相关系列的都能够帮你们日甲188的人在这个星期达到开运的效果。所以花是你们这个星期的吉祥物，好不好？所以你们有谁是卖花的吗？你们有没有什么花香、花精油的吗？有的话可以你找他们 OK。所以这个的话就是你们日甲188的朋友，让花系列为你增加运势，但是记得亲力亲为，好不好？再来，这个我们到最后的9啦，所以9的话，这个星期怎么样呢？你们有3颗金的法老王，那这个星期里面你们有一点点的人脉阻力，但是事业是吉祥的，各位。所以这个星期呢，日甲109的朋友，你们是事业发展跟进度 OK， 都可以很乐观，所以你靠自己，你的运都可以运行得到。所以你自己的话，靠自己突破没有问题靠自己突破没有问题。那么，如果你要靠别人的东西的时候，你会发现到身边的人脉留意一下。那么，如果你的员工那些都不说啦 ，OK， 那周围的人脉的话，包括你可能要借别人的力啦，借外人的力啦，交情又不是那么深厚的话，就要稍微留意一下。尤其是一些新的人都好的话，要留意一下，知人知面不知心好不好？所以这个星期里面，你们要用心观察，不要被一些人的外表象所骗，因为你这个星期有人脉的阻力。不要在你面前的时候，我一定跟你 support 到底 ，OK， 我撑你到底，到最后你会发现到的时候的人不懂去哪里所以这个的话，这个星期要稍微留意这样的现象OK， 所以这个稍微一下留意这些人不见掉，有可能有几种企图第一种企图就是什么捉你一单第二种企图呢，就是要骗取你的信任什么都好。总之，这个星期的话，人脉有稍稍有一点阻力，还有什么事情的话，对于人的寄托跟要求，我们就寄望他3分剩下的话，我们就由自己亲力亲为，操刀更加的理想。因为反正这个星期事业有吉，只是稍微人脉稍稍一点点阻力而已嘛，对不对？OK， 那再来这个星期要你们该花钱的地方就不要省。你花钱能够花到对的人身上，可能你花钱买这个东西，结果这个人他给你的服务是特别好的，不小心你买这个东西的时候，他刚好来的时候就是这个方面的专家，所以你会请一个专家进来的时候，他真的是在这个 market 上很 pro 的人。总之，这个星期你花钱花在应该要的地方的话，你都会花在很对的时机里面。当然，本周啦，你购物也能为你自己带来事业运所以这个星期的话，就是让你们跟日甲1等于6的朋友一起去花钱 shopping 就对了。这个星期的话，得空就 shopping 啦，渣打、淘宝OK， 所以你们就可以的话为自己带来事业运。当然要花钱在应该要用到的东西的时候还是为主啦。不要把应该用到的钱的话全部拿去 shopping OK， 极端不要这样OK， 所以这个星期里面的话，日甲1等于9的朋友就可以花钱购物，为自己带来好运好不好 ？OK， 所以这个就是我们今天日甲1等于9的朋友，多多的加油。那今天的流周的运势就分享到这边。那我祝福所有的日甲1到日甲9的朋友，这个星期继续突破自己的运势，然后在这个0447 7月18号到7月24号这个期间里面的话，能够战胜自己的命运。